慈济人来探访林宝珠，边说边释放压力。上主里里长太太想到两位往生的志工，悲伤不舍。桃园芦竹24号上午一场车祸后，慈济志工慰问家属。你一定爱保重，身体爱保好，你身体若顾好，才是囝的福报。对往生者最好的祝福是最亲的家属身心平安。大爱新闻真善美志工翁文雄桃园报道。